萨拉萨蒂的影子与塔兰台拉。那么萨拉萨蒂呢，是一个西班牙的小提琴家和作曲家。那么他作为一个小提琴家呢，更为大家知道。那至今我们可以从非常也许仅有的一张唱片里面听见他的演奏，他的技术极其辉煌，不可想象。那么偏偏呢，但是我们现在已经无从知道，就是说我们无法从历史文献当中学习到他是怎么样让自己变得那么的控制小提琴上面变得那么的精彩。但是我们从他写的作品当中，我们可以看见他如果能把这样的一些作品演奏下来的话，无疑证明了他的一个技术的可能性，就是他的演奏是极其辉煌的，并且非常的轻松。那么这一首影子与塔兰台拉呢，因为塔兰台拉是一个西班牙的舞曲，那么这个舞曲呢，它的一个特性就是非常的我们说非常的热烈，非常的兴奋，非常的快速度，实际上是一种轮舞，就是一直在转圈啊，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转得非常的快，并且是我们可以看见有的时候民间舞蹈里面，就是并不是在原地转圈，是绕着一个大圈转着小圈这样的啊，所以非常的招人这样的舞曲。那么当一个女性在跳的时候，西班牙的传统服装里面是大裙子，色彩斑斓的裙子，所以你会看见很耀眼的色彩，然后非常狂欢的那种景象。那么怎么样产生这样的舞曲，我想也是因为这样的一个民族，它是一个南欧的一个民族，一个拉丁民族，所以拉丁民族的血液里面就带有非常强烈的一种大喜大悲的，非常的奔放，非常热烈，但是也非常我们说深沉，那种深沉不同于北方民族，比如说芬兰人、俄罗斯人那种像大地一样啊，像冰冻的大地一样，冬天雪覆盖的那样一种深沉，它是那种个性化的、纯感受的一种浓烈，就像我们喝一些很浓重的酒，度数高一点的酒那样的东西。所以并且说到拿酒来类比，可能大家会想俄国人也有伏特加这样的酒，但是从味道上面我们就可以判断出，比如说在南方我们通常饮酒的时候，它是带有水果的那种芬芳的香味的，它很浓，葡萄酒就不产在北方，比如说北方的酒更像酒精那样的味道。所以就是说从性格上来说，也是他的热烈奔放是带有很强的个性色彩的。那么我们就可以通过这样的一个影子与塔兰台拉呢，首先去体会一下，就像做一个旅行一个漫游一样，在音乐当中我们去体会一下他是怎么样把他的一种民族精神融入到这个音乐里面的。这实际上是一首我觉得完全可以用来民间跳舞用的一首曲子啊，非常的实用。那么在这个曲子的开始呢，是一首引子，我们说就是引导大家的，让大家进入状况，让大家心情变得很愉快，很美。那么这个引子部分呢，我们可以看非常，只要我们阅读一遍，我们就可以非常清晰的看见它是八句头，那么很像诗歌的格式，中国的诗律诗也是这样的，八句，上四句下四句。那么这样的一种形式，无论在文学当中和音乐当中都有一种好处，就是你可以非常自如的，非常轻松的把它安排好了，你第一句想说什么，第二句想说什么你有起承转合的余地，然后交接到下半段，再如果你有兴致的话再发挥一下，然后才引入我们最后的那个塔兰台拉舞曲。因为一旦塔兰台拉舞曲跳起来，我们说这样的一个热烈的舞曲是一跳到头最后结束，所以这个曲子的最后的结束也是非常干脆了当，就是跳完了就结束了。那么我们说刚才说到，就是说一个民族性格的一个热烈奔放和他的感情的色彩斑斓的那样的一个丰富一个深度。
那么主要是体现在这样的一个对比，主要是体现它的影子的抒情和塔兰泰拉的一个舞蹈，一个热烈的一个奔放的一个效果。那么我们首先就从这个影子来看一下。从这样的一个极优美的旋律呢，可以立刻判断出这是一个非常开朗的影子啊，非常明亮，充满阳光啊，充满幸福感的这样的一个影子。那么我们首先就可以从第一句来分析一下啊，这是一个大调的旋律，极其的开朗，音程都是大开大合的。所以在演奏的时候，在第一句的时候就开宗明义，就是说我们仔细的去寻找，很努力的去寻找一种充满，应该说是充满爱的啊，特别的幸福，非常愉快，并且是应该说是对生命充满爱的这样的一种内心感受，很感激的这样的一种内心感受。温柔的地方也非常的温柔，之前的开始的时候是非常嘹亮，非常明亮，这个哆拉西，然后一个转折，那么要去注意的是通常来说总有人我们说会拉得更美啊，这人拉得更好，或者是即使是拉到非常高的水准的时候，我们可以听见啊，这个人是这样一种美法，那个人是那样一种优美。所以但是不管怎么样，那里面有一些逻辑可以去寻找的，就是我们曾经说过的，就是说音必须得要有它的高度感。当一个音进入到一个高的位置的时候，就是跟声乐一样，你应该先把自己的心气提高到一个高度啊，把自己的，我们说声乐里面 有一种技术，就是说一个控制嗓子的一个位置的感觉，应该提得非常的高，高到也许甚至是略微高过你实际需要的位置，于是你很轻松。就像我们爬上一个山顶的时候，你如果刚刚好跟它一样高，你是没法登上去，所以你是要先越过它，然后轻松的上去。所以每一个音当到高音的时候，无论我们演奏的状态，用力的状态，总是要略微多一点，然后再把它松下来，于是达到一种很轻松很悠闲，就能啊唱得很嘹亮。像这些高音直接就上去，尤其这个 C，而不要总是从下面往上憋，像这样，那么这样就死了。所以要学会像声乐一样，把自己演奏的音是放在一个高度上，那么这样就可以演奏得很轻松，然后将不同的高度连接起来，于是他们就像我们在画图的时候，先把位置确定下来，然后连上线，哦，我们看见哦，这是一座山，哦，那是一个其他的什么东西。音乐也是一样，保持一下，柔音也要尽量的调整到就非常自己很感动，
带有一种感激，因为我们知道即使到了萨拉萨蒂那个年代的时候，在人的心里面总是还是带有很多宗教的意味的，即使这是世俗音乐，我们说这不是宗教音乐，但是不管怎么样，人总是在寻找，我想到今天为止，人总是在寻找一种，如果有什么东西可以被寄托，我们说我们寻找一个寄托。那么换句话来说，我们得感激什么东西，感激生命本身，感激一个美好的生活啊，这些东西。所以这第一句是非常幸福，非常开朗，充满了感激这样一种情绪。所以一点也不花哨，但是极优美。那么第二句呢，就是极其虔诚的把这样的感激再细致入微的描写一下。我们看看，他只是做了一些略微的调整，在尾巴上面做了一个略微的改变，但是实际上一模一样，所以是这样的一个东西。那是个完全内心的啊，略带女性倾向的这样的一个第二个句子。所以我们说起像一个诗的格式一样，开宗明义非常清楚，给这个影子定了一个调。第二句他要把第一个就是程，我们中文说就是程序前面的一个因素，但是更细致入微的去表达。所以在技术上我们可以看见，应该先找准了自己内心的感受，我到底是想要什么样的一种什么样的一种细致的东西。就像一个演员在台上的时候，一个戏剧演员在台上的时候，他得塑造自己的形体形象，塑造自己的面部表情，塑造自己的眼神，甚至于控制自己的声音，然后刻意的，然后训练了以后，然后将自己的一个内心的真实感受带给大家。所以我们也是一样，我们重新去考虑柔音到底是要多少，我们的弓子到底应该发出什么样的声音，当你内心受到感动的时候，你的声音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音质。比如说这是完全是内心的，就不刺激别人，不需要刺激别人。就像是第一句，假如说我们把它描绘成真实的一个春天的上午，我们阳光照满了大地，然后你很舒服，然后你有感而发。第二句是你回忆当中的，也许晚上，也许什么阳光都没有，但是你还是可以回忆起来你的一个感受。那么那是心理的，所以它会实际上回忆，如果是一个美好的，永远会比真实的更甜蜜。所以第二句恰如其分的就是这样一种状况。要学会珍惜像这样一个 C 这样一个长音，极力的把它唱得优美，在这个长音当中去寻找弓子上的变化，柔音的变化。并且不放过每一个音，当 re 到 mi 过渡的时候，有些人习惯拉得非常干净，我们说音和音之间没有滑音，但是有一些人喜欢音和音之间有滑行的倾向。因为比如说我们在声乐的时候，我们不可能唱得跟钢琴一样，那将是很机器人一样的一种不可能啊。当一个音进入另外一个音的时候，经常在我们的神态当中，当我们跟一个人很友好，或者我们跟自己的母亲在一起的时候，你总是不会变得那么生硬。所以在音上面，当你有感受的时候，在每一个音的衔接上也可以去找像这样的东西。咪到嗦，C 是抒发的，
极甜蜜温柔，就像真正的回忆一样，可以回味的。然后通过这个拐弯把它表达出来。又拐上去，轻轻地收掉它。那么我们再来听一下这两句的对比。第一句，另外一件事情呢，在对音乐的处理理解，最后我们演奏的时候，我们可以去尝试当一个句子将要结束的时候，通常我们不太警惕，总是先泄气了。那就像长跑的人一样，如果你看着终点要临近了，你自己心里面你就说啊，快到了，那么最后总有别人会超过你，就是说最后的你失去意志力的这个阶段是失败的。那么从另外一个实际上我们可以知道，如果唱歌的人他不准备足够的气唱完最后一个音，他说哦，我这句句子快唱到了的话，那恐怕他的音因为没有足够的气息，他的音都会低下来。所以但是在拉琴的时候，我们怎么样都能发出声音，所以我们总是不唱完到最后一个音。比如说是这样的，一开始可以唱得很好，每个人都大家注意听最后这个结尾的不同，如果唱到底将是这样的，就差一点点，那么最后这个结尾会让人家觉得啊，你更靠近，你更真诚。那么在最后的下面的第二句的一个弱句里面更重要，大家可以听见。唱完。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第三段，第三段呢就是根据前两个的强的一个对比，我们开始抒发自己的感情了。第三段应该说是极其感人的，就是某些东西是无法在音乐里面直接学到的，比如说感受，因为实际上音乐本身也是仅仅是一个媒介，我们说一个媒体，让我们的感受能够表达，通过音乐这种形式。所以当一个人真正演奏的精彩的时候，很大程度上取决于他对于他自己内心的感受，就是说他的生活的经验，他很仔细的非常在意的在他的生活当中积累了很多喜怒哀乐这样的东西，并且他有那个能力，他每天去琢磨怎么样在声音的这样的一种艺术里面将它表达出来。所以碰到这样一个简简单单的影子，我们立刻可以看出这个音乐家作为一个人来说他有多大的感动我们的能力，就是说实际上这不是手上能够拉出来的，而是心里有了以后让手尝试着让手能够只不过够到他内心的东西。所以比如说这第三句对我来说是可以演奏的极其感慨的，因为我们听见了两句前面两句对比的很美的旋律以后，
这个里面开始出现增音程了，我们看见很多声音，这个瑞很靠近咪，如果稍微把瑞拉得像钢琴的音准的话，就变成，所以那显得不近人情。所以这样的，为什么我们要把半音更靠近一点？那是一个人为的因素，就像你特别想接近，一个人的时候，你会试图靠近他啊。所有的这样的一个生活当中的体验，接下来是一个声音。这一个音程的转换是极其浪漫的，非常有表达力的，并且两个哆的重复，那么就是一个增强的一个效果，加强一下。然后是类似于就是说一个极其带有感慨性质的，像甚至于是一个哭腔。然后再来一遍重复，然后是无限的感慨，听上去，那么整个这第三句呢连起来就是充满感情。到这个地方甚至可以缩回来一点啊，变成内心的，就不需要别人来理解。有些时候，然后进入到第四局，是一个不断的阶梯，哒哒哒滴哒滴哒，哒哒哒滴滴哒滴哒，哒哒哒滴呀哒哒哒，然后再渐强。那么它这个第四句呢，就像一个门一样，没有结束掉，这个句子是开放式，所以我们还可以进入下半段。那么我们就来看下半段的第一句。从音的角度上来说，跟第一句这个作品的开头是一模一样的，但是因为作曲家选了一个更暗的、更深的、更厚的声音，所以整个的一个音乐的情绪就变得不同了。第一次出现的时候在是中高音区，所以很阳光明媚，很嘹亮，很幸福。在这儿呢，在第三句的时候，我们已经听见他的内心感受起变化了，非常的感慨。那么通过第四句的一个衔接到这儿了以后，它完全是变成一个个人的东西了，就是说一个人的一个丰富的一个内心世界，就让这一句变得就是非常的复杂。它并不是简简单单啊，一个春天阳光的上午，我们说非常开心，所以融合进很多的个人色彩，带有更强的一个感慨的感觉。第二句也是一样，又变成了一个内心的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我们可以看见上半段和下半段的不同，所以我们也会体会，就当一个民族的性格也是这样，某种程度来说，中国人总是我们说不苟与言笑啊，你看不出他到底有多愉快，也看不出他到底有多悲伤。总体来说，西方人跟我们比，我们更对比度更大。那么在西方民族里面呢，这个拉丁民族是对比更大的，比他们更大的还有就是比如说《流浪者之歌》那样的音乐，就是那已经大到最大了，就是一瞬间都可以变。那么在这个地方呢，我们也看见了，就是说因为在南欧
有很多不同的民族生活在这样一个区域里面，所以他们互相受到很多的影响，再加上在当时来说，小提琴的演奏艺术和小提琴音乐在很大程度上面受到我们说吉普赛音乐的影响和受到犹太音乐的影响。那么这两个民族都是游牧民族，那么所有的游牧民族呢，他必须有非常大的性格上面的机动性，就是说高兴的时候能够充分的及时的享受生活的欢乐啊，然后痛苦的时候呢得化悲痛为力量。所以比如说在流浪者之歌里面，大家会听见经常是非常痛苦的，然后不屈不挠的，然后再用一个非常强的音乐的描写来战胜自己，或者是突然变得异想天开啊，变得非常天真，很童话式的自己解脱自己。那么在这个地方呢也有一瞬间的变化，然后我们可以看见上半段的时候一切还是那么的优雅那么的美，但到下半段的时候已经带了很大的伤感的东西在里面了。尤其当演奏到第二段落的第三句的时候，因为他选择的音程的关系啊，这个音的区域在击弦上面，所以带有更多的感伤的情绪在里面。因为在四弦的高处，它小提琴本身的音质带有相对有点像鼻音的那样的一个效果，这个不是作曲家，我们说作曲家不知道这个乐器的啊一个特质，正相反，他非常了解小提琴，所以他用这个音域的音色，所以我们要极力的把这个音域的特点把它拉出来，因为音乐当中需要这样的东西。接下来是最后一句，看见这第四句从那样的略带有感伤性质的旋律，第三句接过来以后到第四句，它也带有类似于吉普赛人的那样的一种风格。慢慢的通过一个爬音，它就把音区提高到极快，就像你从地上一下能升天一样，跟天上的星星在一起。所以它用的一串爬音，最后能够用到泛音。非常像童话里面的声音，消失在，好像一切都停滞了，停滞在一个不可以被移动的地方。那么这个是我们说要进入下一个转换之前的一个信号，就是说，好像一切变得不可琢磨了。那么在接下来呢，我们会听见钢琴有四个和弦，非常简单。是一个和声进行啊，略微的做一个铺垫，四个和弦以后呢就进入一个我们要到达塔兰泰拉这个舞曲的一个连接部分。那么这个连接部分呢也是从一种相对来说未知的一个状况慢慢的变，一直变到非常快的一个速度，非常热烈的一个东西。我们看它是怎么变的。通过这样的一个间接的一个衔接段落呢，我们就从一个刚才我们说的一个像是落在了一个停滞的一个状况里面重新再寻找回来。那么在这个重新寻找的时候呢，我们会看见当寻找的音，我们现在先把它挑出来，从寂静当中把低音拉出来，这个低音。
某种程度上来说，索哆咪上面的这三个音是低音嗦的泛音，所以大家听见我故意拉得很轻，把低音拉出来了，所以让低音的声音盖住上面三个音，所以听上去效果会更好。拉出这个低音进行，所以本身这个就是挺游移的啊，一个轮回。然后又放到高八度去寻找一下，接下来就是寻找了，速度越来越快，然后再是跳的，那么整个的这一个从寻找开始变成跳，最后变成和弦呢，我们可以打一个拍子，像这样，哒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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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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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不要这样子，非常简单，就像跳舞的时候你突然跳得很短促很高，那么拉这样短促的和弦呢，通常我们一不小心的时候弓子容易砸出不是很好的声音，像这样，那么尽量想办法当弓子落到弦上的时候呢，是先勾住弦再短促的拉它一下，这样最后是一个分解和弦。接下来呢，我们就进入一个欢快的一个塔兰泰拉舞曲，是这样开始的。然后第二句是几乎一样，那么这两个呢是一个非常欢快的啊，当进入到每一句的句尾的时候呢，因为是不断的往很高的音程上面去了，所以要带有一些比如说我们像意气风发的那样的一种效果，很干脆利落把最后一个音就扔掉了，非常拉得非常明快。那么在这一段里面呢，实际上是一个左右手对齐首先要注意的一个问题，通常来说左右手不对齐的话，那个音就听上去不大清楚。那么我们可以慢一点看，实际上左右手对齐更多的是弓子的跳的速度跟着左手，而不是左手跟着右手，因为相对来说弓子比较简单，只是跳，所以我们看一下，所以我们说拍子永远是在左手的而不是在右手，在训练的时候我们可以刻意的让右手的一个律动跟着左手，这样这样来做一个练习。那么在这个舞曲里面呢，它还带有逗趣的成分，那么这个逗趣的音是哪一个音呢？逗趣的音就是我把它用上弓挑出来的，大家听一下，大家听见，每一次回到高音的时候如果可能的话，当然这个技术比较困难，如果可能的话尽量把这个音勾出来，然后是一长串的上行音阶，最后一个音很嘹亮的像吹口哨一样把它吹掉，然后再进行下去，那么是这样的一个东西。那么我们再看看左手怎么样安排，当到了一个非常快速的速度的时候呢，左手往往容易变得不太准确。那么实际上虽然这个曲子的速度最后会变得很快，但是实际上左手并不是很困难，如果我们把它简化的来分析一下，因为在某一些我们之前讲过的作品里面曾经提到过，
左手，假如说在是一个把位里面的音的话，某种程度上我们可以把它当做一种静止的运动来看。我指的静止的运动就是说，在这一个把位里面所有的音已经事先被你想好了，像这样子，这三个音如果你已经想好了让它动起来的话就非常容易。接下来是换把，所有的音都在手上了，这些音都不用想，再想的换把，换完了以后，这是一组想好，再想，再想，那么所有的这样一个划分区域的划分，我们就会看见，实际上大脑需要控制的是两件事情，一个把位里面的具体的每个人的位置，一次想好了，然后分开来了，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然后再想换把怎么样换的准确，然后哒哒哒哒哒哒哒，换到下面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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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啊，一直把这个把位里面拉完。所以实际上在脑子里最后执行的时候，当你一个把位的想得非常熟练了，手已经习惯了以后，把位里面的音我们已经不想，我们只是想几个换把。所以当一个音乐的速度像这样的曲子快到一定程度了以后，我们想如果它单音的话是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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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每一两个音之间的速度非常快，可是换把的速度是很慢的，因为每至少每四个音，第一次是每三个音以后换，那就是速度慢了三倍。第二次的时候我们可以看见，当第三次的时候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七个音，就是说在一个把位里有十七个音的话，如果已经全想好了，一次性想好了，那你就空出十七倍的时间。所以当一个时间速度变成哒哒哒哒哒哒哒的时候，我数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这已经是很长时间，如果有十七个的话，那我就可以非常安静的把这个把位的拉完，就像我没有动一样。因为在一个把位里面的手指的运动就像原地踏步踏一样，那么原地踏步是可以变成下意识运动的，因为它只是在一个啊原地，它太容易了。所以像这样的快速练习，当一个小提琴家他能拉得非常快的时候，毫无疑问他运用的是一种类似于统筹法的一种方式，就是说将一些已经可以不想的东西从脑子里剔除掉。当我们在一个把位里面的时候，无非是一个四个手指互相之间的关系，如果这个曲子已经拉得很熟了，如果停在这个把位上的时候，这个把位的位置是对的话，那么接下来我们是不需要再想里面的音了，只是顺着它拉，想的是换把的时候换准确，就像把一个队伍运到另外一个地点一样，如果他们的队形是整的，你只要把它拖过去就可以。所以一个快速的曲子，当每一个把位里面有多少个音的时候，以这个音的单位为记拍子的速度的时候，那么音越多，换把之间的时间就越长，所以速度就变得越慢。所以这个是整个像快速乐曲，像这种塔兰泰拉这样的舞曲里面，如果我们想把左手拉得非常熟练，必须要考虑的一个脑力的一个工作。当两次的之前的塔兰泰拉的开始一个快速的轮舞的一个炫耀性的乐句结束了以后呢，就进入到这样的一个和弦的段落，连接段落。这个和弦段落就像我们原地跳一些踢腿的舞一样，站在原地砰砰砰砰，像这样。那么这个呢，我们可以在速度上面做一些伸张，就是说通常在跳舞的时候，我们可以看见身体也会做类似的动作，并不仅仅是脚在跳，所以它是做一种姿态。在这样的姿态里面呢，前面的和弦可以撑宽一点，然后当中的和弦之间可以相对的压缩一点，到最后再把它舒展开啊，这个要靠自己每个人的体会。那么还有一点就是这个和弦的进行是在低音，所以大家在进行的时候演奏的时候不要拉成只是听见，因为和弦的高音是不动的，
所以我们是在拉一个低音进行，就像踢腿一样。大家听见我在快接近结尾之前的和弦之间，我稍微收紧了一点点，这个不能过分，因为太过分了以后把整个舞曲的速度给改变了。当踢腿踢完了以后，我们听是这样的一个东西，那么这是一个歌唱型的，略带歌唱型的，就是说趾高气昂的一种。我们在舞蹈里面可以看见运用上臂来通常舞蹈里面可以造一个造型来表达一种很激昂的一种很向上的一种姿态。在这个地方呢，要把腹点之间尽量撑宽一点，然后把前面的那个长音唱得更饱满一点，像这样。把第一个音唱得很有斗志那样啊，甚至可以腾起来。再接下来呢，又是和弦，一样的东西，但是变一下音程。再接下来就又进入舞曲，那么这个舞曲呢，现在是变成一个原地跳的。什么原地跳？就有的时候像舞蹈里面经常会有竞舞，就是竞赛，大家有一个人在原地打着旋子，我们会看见慢拉是这样的一个东西，来回倒来倒去的东西。当它拉快了以后呢，就变成原地打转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原地打转这样一个效果。那么这个地方呢，我们要稍微的慢练一下，因为一般来说像这种功法在三根弦上来回倒，通常情况下会让我们的手觉得不是特别的自在，因为这并不是一个很普遍的一种使用方式。在巴赫里面有一些这样的东西，它主要是造成音响效果上颠来倒去，因为这样倒的话能够把音从上倒到下，又从下倒到上，非常有规律。那么这样的一个东西呢，我们更慢练看一下，手臂的位置要跟着弦的角度，事先给它一点余地，像这样。当拉咪的时候要想 A 弦，当拉内弦的时候想下一个弦，当拉这根弦的时候再想下一根弦。是这样一个东西，我们可以适当的做一些练习。那么接下来我们会看见，当这个乐段结束了以后呢，它又进入了和弦，并且把这个和弦拆散了，这样的速度就快了一倍。紧接着马上进入一个像一个物体它自己会在那跳一样，原地垫着脚尖跳舞这是一个六连音，然后再炫耀一下这一切都要表现的，就是因为它是一个技术高超的舞蹈塔兰泰拉，所以就像某种程度就像我们看马戏团的表演一样，就所有的这些技术也是要很形象的去揣摩一下，就是趾高气扬的时候把这些东西拉出来，转圈的时候要转得很疯狂然后低音还有进行，要顺着这个进行想办法它在这个曲子的整个的一个流动感上面要有一个倾向的感觉。那么当和弦被拆开的时候要马上变得更热烈，相比于这个要变得更热烈，最后莫名其妙很突然就进入到就像一个东西它自己在那跳
他描写这样的一个状况。那么在这个里面呢，有一个地方换拔需要非常冷静的多花一点功夫去用手来安排。我们会看见当和弦被拆散了以后，有一个伸张把位的指法，这些都是正常的。接下来就是一个二把，但是事先要非常早的准备这个伸张的音，因为用两个相邻的手指拉一个三度是超过我们正常的一个把位观念的，所以当这个地方要非常早的去安排，临时能够把这只脚伸出来，像是看见不能到生发了再生已经来不及了，所以往往在这里我们会也像阴沟里翻船一样把这个地方给拉连不下去了。大家看见我在拉 C 瑞的时候几乎我已经在走这个手指了，然后还是保留住这个手指，再回来再接四把，所以这个地方是一连串的组合动作，就是说这些组合动作从某种程度上都超过了我们一个固定把位的一个观念的一个训练，所以这个地方要慢练，然后用慢的速度能够把它穿起来的练，这样啊，这几组动作，动，保持，然后过去。当在拉这个的时候，脑子里早就应该想着这个把位的位置了，想好了直接就放过来，啊，那就像。当你做一种体育运动的时候，你做得非常熟练非常技术高超的时候，你一看那个人动的动作你就知道他要把球打到哪个方位了，像踢足球的时候是点球射门是一类的东西，所以大家都在猜测，那么这个里面不存在另外一个人的猜测，所以我们自己就算好了自己将要到达的位置，走，那这几组动作脑子要特别清楚。当然当乐曲进行到非常快的时候，我们训练的其实是脑子，我们看见这几组动作，然后到了这以后脑子还不能放松，因为后面有另外一个东西，这个音，所以也是事先在拉第一个这个东西的时候我们就一直在想下一个位置到底在哪，然后还要组合下去，脑子不能休息，拨一个左手的弦，在拨左手弦的时候右手早就去连一个右手的拨弦，所以大家看见就动作都是要前后能够衔接的，就像400米接力跑的时候，当前一个人还没跑到你那的时候，你已经把手拼命的往他你自己的后面够，因为他要到达了，所以你才能接过去，所以在左手和右手甚至于某种程度上的衔接都是这样一种东西，当两个衔接不能我们说互相超过一点啊，两个衔接完全是准的都几乎是来不及的，如果当中还有一点缝的话，我们无疑就会在那里打一个格这样的啊，断掉了。非常清楚，然后继续拨弦，然后左右手一起拨，这样用四指也可以，用三指也可以，看个人哪个手更方便，像这样可以用左手，也可以用右手，然后接下来是双音。那么这个地方呢，就是在整体速度上我们要注意，当进入简单音的时候应该顺其自然的，我不想说快一点，就是顺其自然的流动一些，就像一个球如果慢慢跳跳跳跳跳要跳到要停的时候，它到最后要停之前速度会越来越快，
所以这是一个自然定律。所以当我们在拉一二三四五六这样的速度，是从前面承袭过来，然后当跳到高的时候，就像它快消力量快消失的时候，所以应该顺其自然的让速度往前流一点，像这样。不是，这样会显得很笨重，违反自然规律，因为。然后顺着拍子，可以把这个音拨响，这个音藏在里面，再拨响，没有必要傻拨，拨成主要的出来的音和它的泛音，然后是一个意外，很惊喜。然后一二三的时候，就像喊号子一样，一二三，扬邦巴当，进入下一段，就说让大家都准备好对齐，后面某种程度上可以是一个群舞，大家一起跳，踢着腿，所以一二三要不断的撑宽。最后进入，然后是跳的一种踢腿舞。踢腿舞就是一个脚要跟上一个脚，所以在这个地方也有一点速度的收紧，从相对开始，一脚跟一脚，不能机械的拉成。这样就很乏味，所以一切都是要自然。在跳舞当中还要学会享受，就是要歌唱，不要来不及顾了。拉要唱，像在唱的时候让身体轻松腾跃一样，腾跃。这个地方有一个同指的八度的上滑，那么这样的一个上滑呢，也是在很久的时候，当你开始拉这个整个这一段扬巴当巴当巴当的时候，早就脑子里在想，我要有一个时间距离对于这个低音八度到高音八度的这个测算，在这个速度里面叮当巴当哒叮滴哒当，那么这个我需要花多长的时间？在这个时间里面，我有多少的时间？在这个时间里面，我这速度呢，尽量稳健的，正刚好能够滑到，像这样，正好滑到。因为这个地方，就像平时我们在跟别人炫耀一个自己的体育或者是杂耍的东西的时候，要有冒险精神，但是不是盲目的冒险。自己在家里试了很多次以后，那么。毕竟像这样的技术是一种无依无靠的，因为一个同指滑，所以呢在具体演奏的时候也要有一定的胆量，就像你每次做一个极限运动一样，把这个音做的首先要形意思上面非常形象，接下去我们会看见类似的东西，然后继续往下跳，这样一个东西，然后再翻上去，再翻上去，而且还加花了。那么这个四句，那我们来再来仔细的看一下这个当中右手需要做的东西，既要做到飞起来略微的，又很短音，又拉的非常有力量，略微的飞，短音咬字清晰，这个音唱，再来第二遍，并且渐强，
后不能停了，就一直往下，一浪比一浪高。但是在下行的时候我们可以渐弱，这个也拉出来，这个地方也拉得干脆，紧接着又来一个杂耍，直接跳到高音，撑宽，接着是有一个人在下面回答，再杂耍冒险。所以这几个音是凌空拿的，所以像这样凌空拿的音呢，实际上再凌空的东西我们也能测算出一个距离，比如说这个音实际上就是这个音，这是它们的距离，这就是我们要的音。所以我们会看见看似一个大跳，但实际上因为音乐休止的时候我们的手还是带在琴上的，只要手还在琴上触摸到任何一个点，实际上我们就有办法将它安排。大家会看回到一把很简单，感受上面我们的脑子千万不能将这个点忘记，然后我们去测算，是这样练出来的。到底有多少距离啊？身体每一个接触琴的地方都可以帮助我们找到一个记忆，然后又到低音回答，接下来呢又是杂耍，直接拿一个声发，画一个八度，接着八度，直接拿一个嗦，那么应该注意的呢是当拿到这个八度滑到上一个高音的时候啊，当在拉这组音的第一个音的时候，脑子里已经想了这个是一个特殊位置，因为正常是啊，但是我们只有唯一的办法就是将三指和四指伸张成一个八度，所以这个要靠我们去记住，就变成大家看我在拉 C 的时候我不断的在量，量到这个手指，接着滑下来，当我拉这个的时候我就在想凌空跳跃的时候我的嗦跳，所以一切都是用脑子安排出来的，然后拉快一点，经过这一段惊险冒险以后我们就进入一个非常愉快的简简单单在一百位啊，像敲击一样啊，只是为了给别人助兴，所有的这些音都在一把位双音，也就是不同的单音同时发出声音，然后高一个音程，这些音可以拉得啊非常轻松啊，不要将它太在意，拉成啊，这样显得太累了，根本不是游戏了。然后兴奋一点，这个地方是在三把很容易，但是里面有一个伸张音，当拉喇发的时候我们记住了要伸张了，准备，但千万不要改变把位位置，这只是三把里面的向后退半步啊，一把响就像你一把抓住四个东西一样，抓住四个音，然后
第二次出现这个的时候加倍，像这样。又是三个音，接下去我们看就进入一个趾高气扬的一个乐段。一直往下进行，那么这一段呢，就是非常的坚信自己，非常的相信自己一个杂耍的本领，然后跳得非常愉快，而且三个音是尽可能的将它撑开，因为这是一个完全男性化的一个舞蹈动作，一定的这个地方是不可能一个女性化的跳舞，所以当低音三个音撑开以后，高音的三个 C 是没有乐队伴奏，没有钢琴伴奏。这个 C 让别人等着将音撑开，然后音乐开始进行啊，这个要非常兴奋啊，非常得意，然后一轮就跳下去了，速度要略微的往前倾。这有个感慨，然后滑上去，一轮就轮下去了，又来了，然后偷偷的啊，幽默，再接下来呢，又是很简单的轮舞，大家看。这个非常容易，在轮舞的时候千万不要忘记有一个高跳，就是早就响了，这些单独换把我想对大家来说都不困难，因为实际上就是定点把位然后换到下一个把位，相对比较困难的就是刚才一个高跳，那么我在之前已经讲了非常前面的一个例子，一个高跳，那么接下来呢，就是站在这个把位，想办法手指滑行伸张，滑到一个八度啊，这个技术也不难，退半度，然后是爬音，然后是跳，然后进入中段啊，进入同样的东西，进入这样一个东西。当这个乐曲一再重复前面的内容啊，在速度上就一往直前，于是进入到最后的时候，我们会看见一些爬音，我们现在来分析一下。啊，在这个地方要事先算一下，因为这个地方是一个比单纯的把位更小一点的啊，小半度的，当拉这个降拉的时候，同时把手往回退，然后回到固定的把位观念啊，再来一次啊，第二次是这样，不换了，伸张，最后一串正常音阶，最后很俏皮的结束。所以从一
一个音乐上来说，塔兰泰拉这个舞曲不难理解，就是说它里面夹杂了非常多的炫耀的啊一个个性性格在里面，主要是把它拉得有对比，敢于当我们把左手的技术练得很精准了以后，敢于去向别人展示你的辉煌的技术，然后呢在性格上面简单明朗，非常欢快。那么这个就是这一首曲子的主要的内容。